车自动洗车隧道，唯一不同的是人不用跟着进去。机车两侧的高压水刀一共十八座，高速旋转清洗机车。人工洗车的话，一般来讲，速度方面很慢，而且它那个水压还有那个设备，就是洗起来不是很干净。它是自动水刀洗起来应该蛮干净的，而且速度很快。这种自动洗车机省去很多麻烦，从洒水到喷洒清洁泡沫，甚至打蜡，全程二至三分钟，洗车效果不输给人工洗车。甚至有民众想连人带车一起洗个痛快。师傅他们都会开玩笑说，他们下班之后都会跟着一起进去洗。对，顺便洗澡。机车行老板引进这台自动洗车机，深获年轻人喜爱，但目前只有免费帮客户洗车，没有对外营业。想体验的民众恐怕得再等等。中联新闻林正彦、张玉兴高雄报道。